感谢诸位贵客能够参加我的寿宴，同时也是我的金盆洗手宴。老夫年事已高，欲将卸下玉门家主之位，交给更有为的年轻人。以后还请诸位多多照拂我玉门世家。玉家主言重了，放眼整个大夏，有谁敢找玉门世家的麻烦？没错。 玉门世家乃是大夏第一隐门，玉家主更是一生无暇，堪称圣您金盆洗手，我们岂有不来的道理啊？今后不论谁执掌玉门世家，我们六大财团、四大宗族都鼎力支持。那我玉无暇在此先谢过诸位了。来，咱们满饮此杯，今日大家不醉不归。 万年蹉跎，一身是尘，本想无忧无虑，了却残生，不想天理不争，害我良有殒命。过去是我错了，错在青纵奸佞，任其屠夺人间，而今也该由我亲手收证。<笑>胸中小不平，举酒以消恨，世间大不平，举剑以消恨。阿强，今日我陈东运再次与死战神殿主。 为你讨回公道，逆徒陈东，请恩师赴死。